太原，我是2012年冬季来到开普敦 CPU 大学的，到现在已经2年了。我的专业是化学工程专业。当初我在选择这个专业的时候呢，我咨询了一些专业的人士，还有一些移民过来的人士，他们说加拿大人口稀少，对工程业的这个人才需求比较大，所以我当时就选择了这个专业。也就是说，如果工程系的专业学生毕业的话，他将会更好找到工作。大家好，我叫周毅，我来自四川哲阳，然后我是大概2012年10月份，就是秋天来到卡顿这个地方的，然后我在 CPU 就读工程专业，然后具体是那个矿物资源工程。大家好，我叫邢子立，来自于山东东营，是2012年夏天来自于到这个卡普顿地区的，然后现在就读于 CPU 的工程专业。我现在已经在这个专业学习了有1年半左右的时间了，然后在这儿学习感受还是比较多的。印象最深的呢，就是说这边的教授工作态度、教学态度非常认真负责，而且水平都确实比较高他们就是对待学生的态度都非常非常的平易近人。大家好，我叫方毅，我来自山西太原。目前我是13年秋季来到卡普顿地区的。目前我在就读于 CPU 工程专业。这个专业讲的东西特别详细。因为我在高中的时候，然后是文科生，所以对于这些理科专业的事情或者这些专业的知识我不是特别了解。但是比较幸运的地方是 CPU 的老师都特别认真负责，对你问的这些问题，不管是那种比较高级的问题还是比较低级的问题，他们都是有问必答，而且都非常耐心。Hello， 大家好，我叫厉浩，我来自北京，我是2012年冬季来到卡普顿地区的，现在就读于 CPU 大学工程系专业。大家也知道，工程专业的就业前景非常好，但是也就意味着他的他的这个就读在读书过程当中会比其他的专业要稍微困难一些。但是呢，在这些困难当中呢，我们又不乏找到很多有趣的事情，比如说我们的实验课。在我们的工程系专业里面呢，我们每一节课都会有实验课的，也就意味着我们在这所大学里面，我们有很多不同的实验教室。我现在所在的是地质实验教室，我们还有一些电子测绘室，包括电路专业的这种实验室、物理实验室、化学实验室，包括有机化学实验室。我们在这里就读的工程专业，可以接触到不同的方面的很多的一些高端精密的仪器。在这里呢，我们可以以我们所学的东西来真正的让我们亲身体会到，让我们亲手去做这些实验。在国内的许多大学，我们是可能做不到这些的，因为在这里呢，工程方面，加拿大人对工程专业培养人才是非常重视的，所以一些高端的仪器都会进入到大学的校园里面。比如说，在我们做实验的时候，这里的物理实验全都会用一些电子的仪器把所有的数据记录下来，传到电脑上，用电脑计算的方式来算出它的结果，而不是传统意义当中的一些简单的手动的实验。是像我已经在国内读完本科了，然后有相对一个对比，然后更加体会到这边教授的这个负责的态度，所以说从内心深底也特别珍惜在这儿受教育的这个宝贵机会。我觉得 CPU 的工程系呢是很有创造性的，其中最吸引我的一点就是CPU 大学与其他很多所大学都有这个合作和联系。比如说我将来要去达尔豪斯大学继续深造，那么也就是说，当我毕业的时候，我是手里握着2份文凭，一份是 CPU 给的文凭，一份是达尔豪斯给的文凭，这样将更好的保障我的这个就业以及今后工作的这个薪资保障。因为工程系专业的薪水通常是都比较高的，而且你手握2份文凭的话，无论是在大学本地还是在外地，别人都会更加认可你的能力。在这个项目，他会帮我们找很多带薪实习。这个带薪实习对于我们来说，对我们的学习还是今后找工作都是一个非常难得的机会。然后他还会提供相对其他专业相对很高的一个那个带薪工资。因为我们工科专业
就我的个人体验来说，本地学生至少占到80%到90%，所以说你在平时学习、上课啊、做实验啊、写作业的过程当中，你就会有非常非常多的机会跟他们去当面去接触、当面去交流。然后通过跟他们接触，我发现他们人都非常非常的真诚，而且学习态度普遍确实非常认真，特别是做实验的时候，他们的动手能力都非常强，而且独立思考的能力特别强。然后对待一件事情总是就是更加有批判性的精神，然后这一点就是给我留下非常深刻的印象。而且他们非常非常的乐于助人，你有任何问题，他们都会不遗余力的去帮助你，然后让你感觉到即便身在异国他乡，然后这边同学之情也让你感觉到非常非常的温暖。